次看亚文的电视是在闯关东里认识的，当时就喜欢上了这个自带低音炮的男孩。亚文本人可以说很低调了，是演了不少经典角色，被网友们称赞是行走的荷尔蒙，3点12分，尤其是在身临其境的出色表演，让人们进一步认识到这位演员不仅演技好，就连身材也是让人羡慕到流口水，台词功力和模仿能力就更不用说了。朱亚文配音的朱开山真的是跟李幼斌原声一模一样啊！朱亚文的宝贝杀能聊死个人啊，你们有听脸红吗？不过这么好的声音，想不明白为什么红高粱不用他的原因呢？你可能特别沉迷朱亚文的宝贝杀，但是你一定没听过朱亚文的呼噜声，中气十足，真的有毒啊！对于这样一个身处在娱乐圈的行走的荷尔蒙，身边一定少不了女生的投怀送抱，但是朱亚文始终不忘初心，在这一点上特别欣赏朱亚文。记得在一起快乐大本营节目里，何炅老师提出让亚文抱吴昕，而亚文则不失礼貌地说，那我还是抱何老师吧。曾经有人问他演戏能接受最大的尺度，他回答只要老婆不接受就不拍。在朱亚文眼里，沈佳妮才是他的宝贝吧，他更是随时随地给自己标上已婚勿扰的标签，只为给妻子一个安全感吧，这才是一个男人真正爱你的方式吧。在亚文的微博里，除了宣传外就是晒老婆晒孩子，一言不合我们就被吃上狗粮，这辈子要是有个这样的老公，简直什么都不想要了。如今被3个宝贝围绕的朱亚文，是不是有点忙不过来了呢？最近亚文哥的合伙人正在热播《果断追剧》中，最好的亚文哥